太好了，只要我的神眼制导系统完成，再搭配超音速炸弹3位一体，精准制导，看你们谁敢挑衅我大夏威严呐！哎呦！我怎么会在这儿啊？这是哪里啊？这美女是谁啊？我居然穿越到平行时空了，圣光时代。自古乱世出英雄，前有始皇一统六国，今有林阳横扫六合。看来我来的正合适。相公，相公，来人！老爷，你怎么了？这怎么晕倒在地上？快看看相公怎么回事！陛下，老爷没事，只是欲火焚心晕厥过去了。老爷的身子比较虚弱，孙老太医说的果然没错，老爷现在的身子还不适合和您同房。先把他扶到床上吧。还好他没有看到朕穿龙袍的样子。相公的病到底该如何去除？陛下，老爷的病需要10日静养便可痊愈。臣女夜观天象，恐有地心降世，七国势必战乱再起。陛下何不将老爷接进宫内去呢？您也好专心治理朝政。如果要是现在把相公接进宫的话，本地的女儿身一定会被人知晓，眼下地心降世，战乱将起。如果在这么关键的时刻让大家知道周王是女人的话，恐怕会朝政动乱，民心不安。而我大周也将危如累卵。老爷，您身体不好，不能出去。我要找我夫人，你别拦着我。陛下，莫不是老爷知晓了您的身份？老爷，哎，老爷，找我夫人，你别拦着我。哎呀，老爷，相公，你身体羸弱，不能吹风，你怎么出来了？见过夫人。这就是我的妻子，好美啊！但是原主和她至今没有同房过。哎呀，真是暴殄天物啊！要是我能搂着她睡一晚，死也值了。相公，你在看什么啊？哦，娘子，你这一看就是有钱人，你肯定是个富婆。你的钱加上我的装备技术，何愁不天下一统？相公，你在胡说什么？娘子，咱们造反吧！什么？造反？对，造反！相公常年卧病，从来不闻窗外事，今天要造反，我想肯定是你们常年待在相公身边，蛊惑他造反。拖出去，乱棍打死！夫人冤枉！别，娘子，不是他们蛊惑我，是我自己要造反，我认真的。难道你也觉得周天子不配为王吗？周王以武治国，外御强敌，内抚平民，于七国乱世之中获得周国百姓安居乐业，实为不可多得的明君啊！那既然是明君，你为何要造反？七国形成制衡已有300余年，各国蠢蠢欲斗，战事将起，其余6国已对周国形成包围之势。一旦开战，那周国就是必争之地，谁能拿下周国，就是对战争一个缓冲地带。夫人，老爷言之有理。如今地心降世，战乱将起，一旦开战，周国恐怕……对，一旦开战，周国肯定第一个亡国。与其等着亡国，还不如先下手为强。靠着我研究出来的那些武器，横扫6国，一统天下，简直是易如反掌。那也没必要造反啊！现在人家都没打起来，你就造反，这不是引火烧身吗？哎呀，娘子，你傻呀！自古帝王无情，与其为臣子，不如杀了狗皇帝，夺他的权，然后我们在一起
生个10个8个大胖小子继承家业，到时候我就可以后宫佳丽3000，妻妾成群。好，你身体还没好就想着纳妾了你啊！我不同意，你要是敢纳妾，我们就和离。娘子，我是开玩笑的，你别生气啊！我要是纳妾，可能娘子你点头同意才是。看来我还是搞事业吧。咱们先造反。所以你是横竖都要杀了周国天子是吗？老爷，别说了。娘子，你可真聪明。狗皇帝必须死！到时候咱们造反成功了，你去当女帝，执掌天下大权。我负责醉卧美人膝，纳妾纳到腿软。相公，你还说纳妾的事？你要是还敢想纳妾，我就杀了你！不，我就阉了你！不纳妾了，我错了。只要你不同意，我就不纳妾。也罢，扫六合统天下谈何容易？既然相公现在身子略有好转，那我就让你活动活动筋骨。你我本是夫妻一场，既然相公你要造反，那我无条件支持你。婉儿，明天就送过来黄金200两。是。黄金200两，我这媳妇果然是个富婆啊！哎，娘子，其实你给我100人和1块地皮就够了。那我给你5000人，还有西城的那100亩地。相公，你就放手去做吧。好，如此大业可成。既然有我富可敌国的娘子支持，再加上我的智慧，打一个大大的天下，那还不是手到擒来的事情吗？你就等着幸福吧。嘿嘿嘿嘿嘿。哦，娘子，天色已晚了，咱俩早些休息吧。老爷，夫人现在有要事要处理，需要立刻出去一趟。你先去造反吧。娘子，你别走啊！娘子，陛下，你真的要让老爷造反吗？他大病初愈，让他折腾一下活动筋骨，掀不起多大的风了。明天你就把地皮和人手安排给他，当务之急是那个楚国公主，恐怕来者不善。走，去会会他。楚国三公主来我大周所为何事？我楚国和西野接壤，眼下地兴将士，天下战乱将起，所以我此番前来是想找周国，把西野3城让给我楚国作为战争的缓冲地带。另外，周国必须保证楚国对西野3城的主权，必要的时候出兵守护西野3城。哼，西野3城本就是我们周国的国土，你现在要让我拱手相让，还要让我替你们守护西野3城，你这分明就是在把楚国的战火转移到我们周国。不错，就是拿你周国当看门狗，要么老老实实的给我当看门狗，要么我楚国铁骑踏平周国。欺人太甚！我欺你又如何？我这不是在和你商量，而是通知你，我只给你3天的时间，要么老老实实的给我当看门狗，要么亡国。老爷，夫人安排的人和地皮都已经就位了，现在该如何安排？这是施工图纸，让他们务必在3日内按照图纸给我修建出我要的厂房和设备。老爷，这些可是以后我横扫天下的资本。马上安排，不得有误。是。楚国真以为我们大周无人了吗？传我命令，全军备战，3日后朕要御驾出征。陛下三思，眼下地兴将士，战乱将起，
各国都会优先攻打周国。楚国铁骑甲天下，要是贸然开战的话，就算是赢，也是险胜。届时，各国势必会趁机瓜分周国，不值得。那怎么办？难道真要朕拱手相让吗？陛下有没有发现，老爷有些不一样了？他久居院内，却能在醒来之后第一时间分析出天下局势，还自信地说要一统天下。起初我也只是觉得老爷说胡话，可是近日我听说，老爷研究的武器已经有些眉目了。你的意思是？走，去看看他。监国夫人。娘子，娘子，你来了，我正说要去找你呢，快看，新研制的大杀器。这为何物啊？此物名为炸弹，只要我轻轻的按下按钮，炸弹就能发射，3000里内的任意地点全部都能到达。还有啊，摧枯拉朽，方圆10里，寸草不生。真的这么厉害？那当然了。哎，娘子，你打听到皇宫的位置没有？你告诉我，我现在就让皇宫夷为平地。相公，你没事吧？哎，娘子，哎，你不理解也对。那你看着，我现在让你看看大杀器的威力。哎呦我的天哪！Yes， 夫人，老爷研发的这个武器真是太厉害了，顷刻间就能毁灭千军万马。我们如果有这个的话，这个铁疙瘩，你还有多少？也不多，也就1000多枚而已。你告诉我皇宫的位置，我分分钟把皇宫夷为平地。1000多枚，不是要把皇宫夷为平地，你是要把整个周国夷为平地吧？你别胡说啊！相公，你也太厉害了吧！这算什么？我还有更厉害的宝贝。我只想以为相公只闹着玩的，没想到他真的研究出来了这么恐怖的武器。有这些东西在，不要说是楚国了，就算是6国联手，在我们面前都弱如蝼蚁。婉儿，你这些天一定要多去相公那里，一定要满足他的任何要求。陛下，咱们还是先搬出皇宫吧。今天看了老爷做的这些武器回来，我总感觉这个皇宫里面不太安全。你去通知清雯，一定要让他贴身盯紧项羽，不能让他发现皇宫的位置。另外，你再找人绘制一幅假的地图，把我们的交战战场标记为皇宫，这样到时候我就可以交给相公。是，我这就去办。报告陛下，楚国的公主求见。3日未到，就这么心急？楚国公主说，他们改变主意了，觉得西野3城太少，他们要西野18城。好大的胃口！西野18城占据我国领土1/3，你们楚国真是好大的胃口，也不怕撑死自己。我们楚国胃口一向比较好，别说是西野18城，就是你整个周国，我楚国一样吃得下。不过我们公主仁慈，只要你跪下求我们公主殿下，她倒是可以考虑按照之前的约定，只收取你们西野3城。放肆！大周天子岂有给你们楚国公主下跪的道理？你什么身份？有什么资格在这说话？你们周国皇帝在我们楚国连个屁都算不上。你婉儿，退下！看到没有？这就是差距。在我大周，朕的事什么时候轮到你来教训？你好大的胆子！你就不怕我楚国的铁骑？要战便战！我早就听闻你楚国的铁骑甲天下，我倒是要领教领教，是你楚国的铁骑厉害，还是我大周刀锋
更胜一筹。好，很好。3日之后，大周就等着尸横遍野吧。相公，我这次可是把整个周国的命运全都压在你身上了，您可一定别让我失望了。启禀陛下，楚国已集结100万大军至谢城外，1个时辰后攻城，我方谢城外将士不足30万，请陛下决断。通知西野将士，放弃城围，退后100里。这是命令。是。陛下，这是新绘制的地图。相公，周国的存亡就看你的了，要么周国亡国，要么和周国一战成名，随朕出宫。娘子啊，相公，皇宫的位置我找到了，这是地图。太好了！哎，相公，位置都找到了，你快发射炸弹呢！不对不对，这西野一看就是干旱地带，位置还偏僻。你看，还在楚国边境，这哪家的皇宫能盖到这个地方？哎呀，娘子，你一定是搞错，还是微服我自己去勘察一番。哎呀，相公，周国马上就是我的了。完了完了，我们周国就要亡国了！快跑，快跑！陛下，时间来不及了，要是错过时机，让楚军入境的话，我们大周就要灭国了。娘子，你等我回来。相公，不就是一枚炸弹吗？你先发射，如果要是位置不对的话，我再帮你找。哎呦喂，我的傻娘子，你以为炸弹就跟烟花一样说放就放啊？你一个炸弹出去，那燃烧的可都是真金白银。上次给你放一个，那是为了给你证明我的实力。现在你都已经知道，既然你已经相信我了，咱们就得节约，不能乱放炸弹，知道吗？那我现在就给你证明一下我的实力。500万两白银，够不够发射一枚炸弹？哇，500万两！你这个败家娘们儿，你的钱不就是我的钱吗？咱们以后造反需要的钱多了去了，要学会节约，节约。只要你现在发射炸弹，我就答应跟你睡，还让你娶小妾。再让你后宫佳丽3000。此话当真？说到做到。咱先睡觉。哎呀，羚羊！哎呀，娘子，哎快，哇，娘子，你看炸弹都已经放了，那你刚才说的话该履行了。不着急，先等一下，我要等战报。禀夫人，有战报。哎，那娘子，哎，老爷，夫人有紧急的公务要处理，您还是稍等一下吧。说吧，前线状况如何？禀陛下，楚国派出了100万大军，而我们并没有花费一兵一卒，楚国的100万大军就全部葬身火海，粉身碎骨。看来羚羊果然没有让我失望，这钱倒是花得值。那个你可得在夫人面前多提醒她2句，到时候给我纳妾的时候呀，多给我找一些前凸后翘的 S 型。哦，就是你这种最好啊！我羚羊，你还敢调戏我的侍女啊？当我不存在是吗？兔子还不是窝边草呢！窝边有草，何须满山跑？我懒得理你，我还有事，我先走了。哎，娘子，那你刚才说陪我睡觉是真的吗？等我回来再跟你兑现。哎，娘子，
三公主，怎么样？你们楚国还打吗？周国明明有铁疙瘩的大杀器，却一直藏着掖着，分明就是故意等我的百万大军送上门，好坑害我楚国是吧？那个不是什么铁疙瘩，那是我们周国制造的炸弹。就算你们楚国以举国之兵来犯，我们周国一样可以在谈笑间将你们灰飞烟灭。我管你鸡蛋还是炸弹，我不管，你要赔偿我楚国的损失。作为诚意，你把炸弹拿出来，和我们六国共享。与你们六国共享？三公主，你脑子被打糊涂了吧？我一颗炸弹能灭你百万雄师，我凭什么给你？更何况你们楚国只是一个战败者，你凭什么这么跟我说话？我今天代表的可不仅仅是楚国，更是其余六国。要么你炸弹共享，要么我和六国一起打死你。六国又怎样？我一颗炸弹就能歼灭你楚国全军，就算你们六国联手，那又如何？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炸弹威力虽大，但造价极其昂贵。这种杀气，你周国真有这种国力造出灭了我们六国的炸弹吗？你周国被我们六国团团围住，一旦引发战火，你周国将全面爆发战争，到时候你应付得过来吗？你不要太过分。我就过分了，怎么样？正所谓匹夫无罪，怀璧其罪。你炸弹共享，还是你周国亡国？看着办吧。六国欺人太甚。陛下，冷静。炸弹的威力虽然很大，但是射程只有300里，根本无法实现全面支援。就算能够实现全面支援，但是以我们的财力，根本无法支撑这场战争。就算能赢，那也得不偿失啊！我又何尝不知？陛下，不好了！其余六国大军压境。卑鄙！他们就是想活生生的逼死我们周国。陛下，我们要不要回去问问老爷？万一他有什么破解之法呢？立刻安排，即刻出宫。是。长驱直入。哦，闭门造车。老爷，你在看什么呀？哎呦，老爷你太坏了！你怎么能给人家看这种东西啊？哎，都是成年人啦。你们在看什么？相公，娘子，我在教青鸾绝世武功。我看看。你个不正经的东西！娘子，娘子，你来找我是不是告诉我好消息？狗皇帝是不是死了？咱们的造反是不是成功了？我们是不是可以洞房了？不知者无罪。算了，我不和他计较。周王外出避暑，躲过了一劫。什么？嘿，这老小子命还挺大。不行，必须再给他，再来几个炸弹。别，相公，周王现在早就躲起来了，你就算放炸弹，你也找不到人呢，别浪费。不行啊，咱已经打草惊蛇了，这次如果再找不到他，再想找到他可就难了。现在还有一个更大的问题，这六国都知道你炸弹的威力，已经大军压境，逼着周国共享炸弹了。既然他们想要，那就给他们呗。那怎么行？你这炸弹威力这么大，要是给他们了，他们反击我们怎么办？哎呀，娘子，我的炸弹什么时候爆，飞到哪里，那都是我说了算。以后咱们可是要横扫六合的，不如趁着这个机会，狠狠的让六国先流点血，为咱们以后打天下做准备。相公，你有什么妙计？只要你能把六国的代表约过来，跟我单独见面，我就能让他们先打起来。只是这六国的代表有点难约啊。我家不是富商吗？然后呢，我舅舅在朝廷为官，我可以试着给他点钱，然后让他帮我打听一下。如此甚好，我家娘子可真是个宝，让相公来亲亲。哎呀，少贫嘴！我现在就去安排一下。娘子，
那你之前答应我的纳妾跟同房呢？果然这种事情他最忘不了了。只要这一次能狠狠地给六国流血，并且要他们互相残杀的话，我就可以答应你，我把婉儿给你许做小妾。至于我们同房的事情，我再准备准备。好，嘿嘿嘿，婉儿，你就洗干净等着老爷我吧。老爷，你该不会是想用炸弹挑起六国之间的战争吧？就算你的炸弹再厉害，鞭长莫及，恐怕也射不了那么远啊。到时候你就知道是你深不可测，还是老爷我鞭长莫及了。流氓！你去通知其余六国，安排他们跟相公见面。你就说我们可以给他们炸弹，但是他们不可以告诉别的国家。陛下，您让老爷跟他们见面，难道就不怕暴露您的身份吗？那你就提前告诉他们，如果我要是公开给他们炸弹，肯定没有办法面对我的子民，我只能私底下给，并且见面不能称我为周王。是。老爷，你这么信誓旦旦的，是又有什么计划了吗？哎呀，天机不可泄露。有这时间啊，还不如多跟你研究一下昆字诀。奴家全听老爷的。婉儿啊，咱们一直在研究理论，咱们去房间实操一下。我只给了你们一个国家5枚炸弹，不许告诉别人啊。好的，好的。好了，只剩最后一个国家的代表了，可以约见了。通知楚玄机。是。怎么样？想清楚了没？按照约定，我给你们楚国5枚炸弹，不可以告诉其他国家。才5枚？不行，我要10枚。你不要太过分了，你可要想清楚了。要是让其余5国的人知道，到时候你要拿出来的可就不止10枚炸弹了。你这分明就是坐地起价。哦，对，我就是坐地起价。怎么样？我觉得楚国公主言之有理。就10枚吧。景兰，是。随我去给楚国公主搬炸弹。看来我的造反大计和一统天下的谋划就要成功了。明天我就炸了周王，这样我就能和夫人同房了。这就对了嘛，周王。弱国就要有弱国的觉悟。告辞。娘子，他刚刚叫你周王。相公，我们不是要造反吗？既然造反，我们就要自称为王，我要让人家认可我才行啊！你看我刚才送了楚玄机第1批炸弹，就是因为他认可我，所以才收呼我为周王的。哦，原来如此啊！哎，老爷，这炸弹也送了，接下来该怎么办呀？当然是坐等晚上的烟花盛宴。当初不是说好一起灭了周国吗？你们为什么退兵？什么意思？难道不想要周国的炸弹了吗？我是觉得吧，咱们这种强取豪夺的手段有些让人不齿。还是这是啊，这一旦起了冲突，打赢了师出无名，这打输了那也损失惨重啊。你们该不会是私下收了周国的炸弹吧？没有，绝对没有的事情。不好了，楚国对着赵国发射了10枚炸弹，赵国对着燕国发射了5枚炸弹，燕国对着秦国发射了5枚炸弹，秦国又对着楚国发射了5枚炸弹。什么意思啊？你凭什么炸我楚国？你凭什么炸我赵国？我跟你拼了！我打死你！凭什么炸我？你凭什么？别打了！肯定是你们炸的我们！周王怎么长得那么像我老婆呀？
这侧脸简直一模一样。该不会我老婆就是纣王吧？怎么可能？这纣王是个男的呀！人呢？嗨，我想啥呢？我老婆怎么可能是男的呀？相公可真是个天才啊！居然不费一兵一卒就让他们退兵，还让他们互相残杀，元气大伤。哼，这次为周国解围，相公功不可没。走，我们去找相公去。我就不去了吧。那怎么行？可是，老爷的癖好有点奇怪。婉儿啊，朕知道你平时洁身自好，守身如玉，但是老爷的本事你也是看到了，那绝非池中之物啊！我都是看在咱们姐妹二人的份上，我才让你做小妾的。要是换个人，都没有那个资格。这样啊，多谢陛下。以后没有外人的时候，咱们就得姐妹相称，不需要有那么多繁文缛节。姐姐待我不薄，我又怎能让姐姐失望呢？老爷不就是有点特殊癖好吗？我豁出去了。婉儿，你没事吧？没事没事。青鸾见过夫人。我看你像受了伤，还挺严重的，要不要我带你去看大夫啊？没事儿，我就是崴脚了。哦，呸！哎呀，说好的哥哥我不动，妹妹全自动，可累死了。哎呦，娘子，你可算来了！你看我，为了咱们家的大业，哎呀，我日夜操劳，腰都累坏了。你腰怎么坏的？你心里没点数吗？你说你窝边草吃了就算了，但是你要节制啊，它也不能当饭吃啊。没有耕坏的田，只有累坏的牛。娘子，我真的是太累了，我……好了，不要狡辩了。你乱了六国的阵脚，功不可没。答应你的事情，我把婉儿带来了。哎，夫人，咱们家的造反事业，还有，我和你什么时候才能……我们现在在造反的路上，所以机会有限。这一次，你那小妾的婚礼就不办了。我把婉儿带过来，让她陪你一晚，明天就跟我走。至于我们之间，之后再说吧。好吧。哎，青鸾，赶快带着婉儿去洗干净，在房间等我，就剩最后一天了。今天咱们三个一定要抓紧。相公，你说你什么时候可以研制出可以直接攻击他们本土的武器啊？虽然这一次我们是挑拨离间，让六国乱了阵脚，但是他们如果回过神来，可能会变本加厉的对付周国。他们针对周国又怎么样啊？我还想着他跟周王能打个两败俱伤，咱们好捡便宜。那不行，我们不是早晚要统一天下吗？既然要统一天下，我们就要直面六国，所以我们就要做好准备。别急，过几日我制造出一批飞机，只要有了这个东西，咱们就可以飞着过去，攻打六国，扫平六国指日可待。相公，那你就加快速度，只要你做得好，我给你再纳个妾。哎呀，现在重要的问题是钱。什么？没钱了？你这才几天时间啊！我前前后后给了你500万两白银，500万两黄金，这就没了。你知不知道这可是一个国家10年的积蓄啊？娘子，咱把格局打开。不是，这不是格不格局的问题。你的武器虽然是好，但是他们在烧钱，谁经得住你这个事儿啊？那个，我的意思其实是，你没钱可以去抢周国的国库啊，是不是傻啊？我自己抢我自己。咱们先去抢周国的国库，还可以去抢那些贪官污吏。如果还不够的话，那就去抢其他6国的国库。谁不给钱，咱们就打他。相公果然是聪明。那我去抢钱，你继续制造武器。
相公，抢钱的事情包在我身上啊，你放心。你好好制造武器啊。哎呀，古代的女人就是好，发现了我跟丫鬟有染，不但不管我，还给我纳妾。我真是太感动了。为了能给我花钱，还主动去抢国库。哎呀，不行了，哎，我太感动了，必须要放一炮，表达我的。哼，这周王也太过分了，简直是一个土匪嘛！竟然让我们6国3日之内给他们500万两黄金，谁要是不给，就到咱们门口放炮。楚玄机，你倒是说话！当初是你忽悠着我们去打周国的，现在好了，损失惨重不说，还得赔钱。我有一计，我们不但不用赔钱，周国也不敢打我们。周国的这些武器杀伤力虽强，这是优点，也是致命的缺点。这就说明了他们不敢在本土使用大范围杀伤的武器。只要我们的人偷偷潜入帝都，到时候他就束手无策了。说的有道理。我们各派1000名死士，趁着夜色悄悄潜入帝都，先给周王点颜色瞧瞧。如果他敢对我们动手，我们就让我们的死士大闹帝都。这是个好办法呀！如此呢，周国投鼠忌器，想再对我们动手，那就得想想后果呀。如果我们死士运气好的话，能直接做了周王。对，不过还有一个叫林阳的人，他能制造这种大范围杀伤的武器，又不是我们的朋友，那就留不得。我们今晚做。周王，你可要想清楚了，你要是敢动我们任意一国，我们就让死士搅翻帝都。楚玄机，你还真是不要脸！你就不怕朕处理掉那些死士之后，第一个就灭了你们楚国吗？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炸弹射程根本不够。要是炸弹射程够的话，你早就动手了。可能等到今天吗？当然，你也可以现在出兵攻打楚国。我楚国现在元气大伤，自然不是你的对手。不过，你觉得其余5国会袖手旁观吗？朕迟早会灭了6国。是你灭了6国，还是6国瓜分周国，还不知道呢。乾坤未定，你我皆是黑马。我可以告诉你的是，我们的死士已经潜入了帝都，今晚就把林阳给杀掉。到时候没了大杀器，我看你周国亡不亡。楚玄机，你给朕等着！陛下冷静啊，眼前还需要想办法清理掉帝都的那些死士才是啊。是啊，陛下，6国的一些死士在帝都作乱，不少百姓都遭殃了。当务之急是清理掉这些死士，安抚民心才是。糟了，林阳，绝对不能让林阳出事。备马，朕要出宫。快跟上！没想到我林阳还要能享齐人之福这一天。老爷，不好了，外面有刺客！他大爷的！谁大晚上破坏老子好事？住手！呀个呸的！一个大男人欺负一个女人还就算了，还他妈搞偷袭，你要不要脸？小子，想英雄救美，现在跪下来求我，可以饶你。什么档次？敢动老子的女人？青兰，把我的神器拿过来，我要单挑他们所有人。是。老子还以为你有什么本事，原来拿个黑不溜秋的烧火棍。别和这小子废话，弄死他！我们鸡蛋！老爷，你什么时候有这么厉害的身手了？居然能召唤雷电！
区雷电吧，小意思而已。难道婉儿呀，你记住，将来会有地星降临，你一定要好好的辅佐地星啊。师傅，这地星降临有什么征兆啊？他是一个驾驭雷霆、掌控阴阳生死的人，他能制造出一种毁灭这个世界的武器，能给这个世界带来和平，同样也能毁掉这个世界。驾驭雷霆，掌握生死，他是神吗？林阳，林阳，夫人，你怎么来了？6国死士潜入帝都，闹出这么大动静，你居然还有心思跟林阳在这折腾？夫人，先不说这个了，你怎么不换衣服，穿着龙袍就过来了呀？快给朕拿衣服！哎呦，娘子，娘子！哎呦，你可终于来了！你赶快把婉儿给我领走吧！古人承不起我，女人的肉，夺命的刀。我担心你的安危，马不停蹄的赶过来，你这个没良心的东西！算了，懒得和你说。你现在赶紧去想办法清理掉隐藏在帝都的死士。哎呀，你管他们干什么呀？他们想闹，就让他们去闹。最好啊，把整个帝都都给我掀翻了。正所谓浑水好摸鱼。那可是6国的死士，如果我们要是不处理他们的话，6国会控制帝都的。就算之后我们篡位成功，也一样会受制于他们的。说的有点道理啊。我给你3天时间，3天时间能处理掉，我就跟你同房。此话当真？你可有办法？第1天，我只需要1天就可以解决掉隐藏的死士，顺便还能把旁边的楚国灭掉。不过，娘子啊，青鸾、婉儿都被我征服，我想今天就和娘子一块修炼。光天化日，有辱斯文，不如择日。你相公我根本就不是那斯文的人，择日不如撞日，日日何其多。九龙黄袍，娘子，你莫非是？这位师父，娘子，你终于决定造反了！哎，太好了，太好了，这样我很快就能有3宫6院了。不过娘子啊，你这九龙黄袍也太丑了。过几日，我给你做一件蕾丝的九龙黄袍。没错，我同意跟你造反了，所以我就做了一件九龙黄袍。我也想感受一下君临天下的感觉。不错不错，有这觉悟，不枉我这么久的辛苦。哎，相公，造反的事咱们先缓一缓，可是现在当务之急是要赶紧解决大周境内的死士。你刚才说1天能解决，不会是在骗我吧？我怎么会骗你呢？不过，事成之后，你得陪我一起修炼啊！我们可是夫妻，我提这点要求不过分吧？看在大周先帝60余类的份上，算了，本帝忍一忍吧。而且他说的对，我们本就是夫妻，我可以答应你。但是你真的能在1天之内处理掉那些死士，还有楚国吗？这点小事对我来说，那就是信手拈来。你回去只管准备好钱，另外洗干净等为夫的好消息。你一天天没个正形的。婉儿，我们走。夫人，我还是留在这儿保护老爷吧。你说什么？还是婉儿最疼我。你们啊，行，我走。夫人，慢走。老爷，想要在1天之内清理掉那些死士，并且还要灭掉楚国，这对普通人来说根本就是天方夜谭。你到底想用什么办法？最简单的办法就是以暴制暴，快刀斩乱麻，以雷霆手段解决离我们最近的楚国，这就是杀鸡儆猴，其他国家也会识趣的撤掉自己的死士。所谓恐惧，
皆来源于火力不足。可是我们一旦对楚国动手，其余5国肯定会援助楚国的，而且我们的炸弹根本打不到楚国本土，想要灭掉楚国并非易事。你还跟夫人说是1天之内，我都说了，是以雷霆手段，何须1日，半日足矣。半日？秦鸾，我们的飞机如何了？我们能用的飞机不多，估计也就100多辆，而且燃油开采困难，纯度太低，我们只能在楚国头顶上飞一圈。而且煤油田开采也已经快见底了。足够了，你去，让我们的新培训的飞行员驾驶飞机，明日一早给楚国一个惊喜。是，何为飞机啊？反正你就等着看吧，明天正午之前，楚国必定亡国。楚玄机，你什么意思？我们周国明明没有动你们6国，为什么你们的死士在昨天晚上大闹周国，还烧了这么多无辜百姓的房子？我也没办法呀，周王。你也知道，6国死士众多，我偶尔管不住，也很正常啊。是你管不住，还是你不想管？哼！我们国与国之间的事情，有冲突也是战事，在战场上见真章。你欺负我国百姓，算什么东西？要想让这些死士安分下来，倒也不是不行。你也看到了，这么多死士来了帝都，也是要吃饭生存的，不然也不会去打家劫舍了。不如这样，你给我100万两黄金，我就去安抚一下他们，这样他们也能消停一些喽。你让我给你100万两黄金，楚玄机，你真不要脸！你就不怕我灭了你们6国吗？你要真有那个本事，你出兵啊！你报！启禀陛下，楚国亡了。此话当真？楚国真的亡国了？周王，你少在我面前演戏！你不就是想让我把死士撤离帝都吗？连吹牛都吹不明白。周国的炸弹不可能打到我楚国，你周国的军队也都还在境内，你拿什么跟我打？不妨告诉你，就算你6国加起来，也不可能覆灭我楚国。不好了，不好了！什么事？慌慌张张，成何体统？出大事了！我们楚国遭遇不明飞行物袭击，万里国土皆为废墟焦土，楚国完了！你说什么？楚国亡国了？三公主卿，你到底使用了什么办法？居然在半天都不到的时间，就踏平我楚国的万里疆土！你区区一个亡国公主，有什么资格跟本地对话？好，你灭我楚国，你也别想好过。6国的死士都在帝都境内，我楚国没了，你大周也等着血流成河吧！你大周也等着血流成河吧！三公主，6国侍卫在得到我们楚国灭亡的消息后，他们第一时间就撤出了大周帝都。你说什么？为什么撤？为什么？我国在半日之内荡平你楚国万里疆土，就凭这等实力，我看谁敢来动我周国。就算他们不赶走死士，那我就荡平6国。不可能，就算除了其余5国的死士，还有我楚国的死士呢。我楚国死士本来是要反击的，但他们防止大周误会，其他5国死士第一时间就把我们楚国死士杀光了。来人，将楚玄机拖下去，打入天牢，来日问斩。周王，不可以把事做绝，2国交战，不斩来使。你3番5次挑衅我大周威严，居然连我大周的百姓都不放过。现在楚国灭亡，你算什么来使？就算是我斩了你，你也是无根之人。你不能这样对我！去通知其余5国，我给他们1天的时间，1天时间内必须让每个国家捐赠我们国家600万两，少一个子，我就踏平6国。陛下，之前不是说的500万两吗？ 6这个数字比较吉利，
真喜欢。小貂蝉还没我家婉儿好看。老爷，青鸾幸不辱命，楚国万里疆土全部成为废墟，楚国皇室无应。什么？这到底是怎么办到的？我们的伤亡情况如何？此去110人，完好归来110人。这怎么可能？110人完好无损的灭掉了楚国，而且还是在半天时间内。这得多亏了老爷研制的飞机和炸弹。老爷研制的飞机直接从空中抵达了楚国本土上空，我们呀，只是去丢丢炸弹而已。老爷居然研制出了这么厉害的武器，有了这些武器，我们扫六国，统天下，岂不是指日可待了？不对呀，当初说好的，我负责制造武器，我娘子负责招兵买马造反。现如今我的武器都可以灭六国好几次了，我娘子怎么还没有夺下周国的皇权啊？正所谓嘴上没毛，办事不牢。我要亲自去找我娘子理论。老爷，你冷静冷静，你想想，你的武器虽然厉害，但是造价成本太高了。这夫人一天到晚到处筹钱，她多难呀！而且自古以来，得民心者得天下，这以刀锋之力得来的天下，终究不长久。那也不能一直这么拖着呀。那要拖到什么时候，我才能有3宫6院，佳丽3千，开启幸福人生啊？要不这样，我现在去通知夫人，如何？好，快去开会，快去开会。婉儿，你说说我现在造的什么孽？我每天处理朝廷那么多事情，都已经忙得焦头烂额，我大晚上的还要因为帝都干旱的事情弄得我这么头疼。你说他倒好啊，他天天想着造我的反，还要后宫佳丽3000。陛下息怒，我能不生气吗？你说说你，我们姐妹这么多年，你还被他给拐跑了？陛下，楚玄机逃走了，而且还在城中散布谣言，帝都百姓怨声载道。他说了什么？他说帝都的干旱是因为您好战，嗜杀成性，动不动就灭掉100万人，动不动就灭国，被上天都看不下去了，所以专门不给我们帝都降雨的。他还说什么？快说！他说您不配当王，要是再不让位，恐怕上天会降下更大的惩罚，波及整个周国。出去！出去！废物！连一个楚玄机你都看不好，要不是你们这帮人把楚玄机给放跑了，我家也能有这么多事情吗？滚！是吧？这个楚玄机，我当时就应该把他给砍了我。陛下，眼下事情已经发生了，我们应该尽快想解决办法。如果再不下雨，百姓只怕会越来越相信楚玄机的谣言，自古谣言猛如虎，恐怕会有大麻烦。现在这几天每天都是万里无云，哪像是有雨的样子？这个样子连龙王来了都要摇头，我求雨又有什么用？要不我们再去问问老爷。也对，他平时办法比较多，这事情一定不能让我焦头烂额，也要让他付出点什么才行。相公，见过夫人。娘子，造反的事情到底准备的怎么样了？再不起兵造反，那6国都快被我打完了。哎呀，相公，你不要着急嘛，我现在也想立刻起兵造反，但是现在帝都干旱数月，滴雨未落，百姓早就民不聊生了，哪还有力气造反？想要造反，首先就要解决干旱的问题。不就是下雨吗？多大点事儿啊！别说是给帝都降雨，如果你愿意，我还能让你久旱逢甘露，甚至泛滥成灾。哎呀，你能不能正经点儿？我已经很正经了。你刚才说你真的有办法解决干旱的问题？哎呀，不下雨啊，那是龙王的问题。直接2个炸弹出去，把龙王打一顿，龙王自己就会下雨了。打龙王？相公，
跟我开什么玩笑啊！这个世界上哪有龙王？就算真的有龙王，你那个疙瘩蛋，你去打龙王？哼，在我的炮弹面前，就不存在什么鞭长莫及这么一说。婉儿可深有体会。呸！臭不要脸！我今晚就把龙王打出来，让他下雨。不过，你之前可是说了，只要我把楚国灭国，让那些死士离开帝都，你就同意跟我同房，一起研究武功秘籍。你不会不认账吧？我又岂是赖账的人？那就好，帮你下雨这事儿我同意了，不过要一起算账。事成之后，你必须跟我一起研究武功坤字诀，甚至嘛，还要跟我一起玩小皮鞭。老爷这是作死啊！陛下乃大周女帝，又岂能和他？老爷，夫妻间本就要互帮互助，要不这次算了吧？算什么算？为了帝都百姓，我豁出去了。只要你今天晚上真能请来龙王，我答应你。一言为定。夫人，借一步说话。哼。陛下，您真的觉得老爷能请来龙王吗？他之前说的每件事情都很离谱，但是他都做到了。我看他刚才这么信誓旦旦地说，他今天晚上还真有可能能请来龙王。那既然陛下相信老爷，那何不借此机会提前昭告天下，就说陛下您今晚能请来龙王，到时候如果老爷真的请来龙王，还求来了雨水的话，不但谣言不攻自破，到时候不止帝都的百姓，甚至整个天下的人都会觉得陛下您是天女之子，是真正的天子。以后横扫六国，一统天下的时候，也会说是顺应天意，言之有理。那这么一说，我就赌一盘。我现在就回宫，拟旨昭告帝都百姓。正所谓得民心者得天下。如果相公今天晚上真能请来龙王降雨的话，那就算我每天晚上都和他玩小皮鞭，我也愿意。还有你，这写啥呀？这陛下今天晚上真能招来神龙？假的，神龙？龙王只存在于传说中，只有真命天子才能有幸被龙王托梦，或者得到龙王的指引，还从来没有人能请来龙王。没人请，这周王简直是把我们当傻子。难道我们老百姓就是这么好哄骗的吗？对，周王这也太过分了，太过分了，这太过分了，这把我们当傻子太过分了。各位别急，这周王不是说他今晚能请来龙王吗？到时候要是请不来的话，就说明他不但惹怒了上天，还欺骗百姓们，他就不配为王，就该让位。不错，他要是不让位的话，我们就造反。对，就算造反的话，咱们也算是替天行道。造反！说的有道理。造反！造反！造反！我为了让他们安居乐业，日夜操劳，他们却听信楚玄机的话要造反，真是一帮乱臣贼子。真要把他们都抓起来。陛下，别着急，再等等。他们也是被楚玄机蛊惑了。等老爷召唤出龙王，他们对您的态度会改变的。都这个时候了，怎么还没有动静？这次他不会真的失算了吧？好大一条龙，是龙王，真的召唤来龙王了！天佑我大周啊！快拜见龙王！怎么可能？居然真的请来了龙王！这到底怎么回事？陛下，你看，真的有龙！下雨了！真的下雨了！陛下真的请来了龙王！陛下是天命之子啊！竟然真的下雨了！所以你们还要造反吗？陛下明鉴，
先前我们都是受这个女人的蛊惑。陛下还怂恿我们造反，绝对不能饶了他！打他！打他！打他！杀了他！罢了，杀了他！我还真的感谢他，如果不是他的话，我也不会请来真龙降雨，顺应天意，得民心。陛下万岁！万岁！老爷，你是怎么办到的？居然真的能请来龙王？就是这个东西，只要有了它，别说是龙王，就是玉皇大帝，我都能请来。那降雨是怎么回事？用高射炮把龙王打哭了，他就下雨了呗。把龙王给打哭了？陛下，您今晚不去兑现和老爷的承诺吗？当初你自己说，只要老爷能够请来龙王降雨，你就算天天跟他玩小皮鞭也愿意。还有我说你这家伙，你现在是胳膊肘往外拐是吧？陛下，我这可是在为您着想。陛下，你还记得我师父吗？当然记得了，大周几百年来最巅峰的青天剑，不断的预测出了各国的自然灾害，还预言出了地星降世。难道你是说我相公他？当初我问过师父，地星与旁人有什么不同？师父说，地星是一个能够驾驭雷霆、掌控阴阳生死的人，能够制造出毁灭这个世界的武器，能给这个世界带来和平，也能给这个世界带来毁灭。当初六国死士潜入老爷小院的时候，我亲眼看见老爷召唤出了雷霆，消灭了死士。现在看来，老爷造的这些武器确实能给这个世界带来和平与毁灭。怪不得当时地星降世的时候，相公的病突然就好了，然后就一直嚷嚷着要造反。那么按照惯例来说的话，地星下凡就要统一天下，那除掉诸国就是他要必经的事情。那我也没有办法幸免吗？现在有两个选择，要么我就除掉相公，但是我跟他夫妻一场，我绝不能这么狠心。还有第二个选择，我就一直瞒着他，我不让他知道外面发生的事情，这样我就跟他没有矛盾了。或许还有一个更好的选择。陛下，您怀上老爷的孩子，并且生下了，这样一来，你和老爷地星命格相克的问题就解决了。反正将来都是你们的孩子要继承王位，这样老爷还能提前出小院。你说的对，事不宜迟，我们现在就去小院找他。原本说好的500万两黄金，结果周王直接涨价到600万，这都抵得上我们5年的赋税了。就是说呀，听说这周王现在已经召唤来了龙王，在周国帝都降雨啊，难不成这周王真的是天选之子？民间现在都传开了，说周王就是天选之子，一扫六合大势所趋，到时候咱们都得完蛋。那你们更应该团结起来，难道等着被周国统一吗？楚天剑啊，你可别再给我们出什么馊主意了啊！还嫌害我们不够惨？现在国内已经被打得一片狼藉，损失了很多士兵，还要赔给周国600万两黄金啊！现在本身就是旱灾，赈灾的钱都凑不齐。现在好了，雪上加霜，这国内的灾民们都已经怨声载道了。这样下去肯定不是办法，估计周王都不用出兵，你们就自己内乱起来。不如把灾民赶到周国去。放屁！那是我们自己的子民，都赶到周国去，岂不让人笑话？就是啊，周王本就深得民心，我们还要把子民往周国赶，那还不如让我们把国土拱手相让算了。灾民有什么用？还不如赶到周国。人一旦多了，周国自然就被拖垮了。现在所有人不是都认为周王是天命之子吗？到时候他要是不救助这些难民，我们就可以说周王无情，他不可能是天命之子，自然也就失了人心了。可如果要周王不上当，他救助这些难民呢？那可是5国的难民啊，他周国负担得起吗？到时候他只能眼睁睁看着周国被拖垮，饿殍满地。真的是个好办法。不管周王最后如何选择，对咱们来说都是有好处的。行，那就这样办。我立刻派人到周国去，顺便安排几个刺头，到时候周王不给饭吃，就让他们带头闹事。哈哈哈。
子，你今晚可真美呀！相公，你能不能对我温柔点？那是自然了。娘子，你是喜欢黄瓜呀，还是香蕉啊？变态！哦，这个就是你跟我说的温柔啊？你想啥呢？我是问你喜欢什么口味的安全用品？这个是什么东西啊？安全用品又是什么？咱们现在打仗啊，轻轻松松10几个人就可以灭掉对面的千军万马，更不需要人啊冲锋陷阵。所以啊，以后啊，咱们就要实行计划生育。哦，什么是计划生育？计划生育啊，就是有计划的生育。以前2口子都生7、8个孩子，以后咱们提倡就生1到2个，把所有的资源都投资在这1到2个孩子身上，所以叫优生、少生、幸福一生。这个东西可以有效的阻止意外怀孕。以后啊，咱们大周就可以用这个东西来实行计划生育了。这个东西是防止生孩子的？我打扮的这么精致，就是想怀上你的孩子，你居然跟我炫耀这玩意儿！这是玉玺，这是传国玉玺。糟了，习惯把玉玺带身上，忘记交给婉儿保管了。没错，这个就是玉玺。我不是答应跟你造反了吗？4只了一件龙袍，当然玉玺也要搞一个。有道理啊，不过这个传国玉玺可不是仿造的呀，这可是货真价实的传国玉玺啊！相公，你最近一定是太累了，眼花了。这个就是仿造的，我找了一家非常好的古董店，人家给我弄出来的，逼真吧？哎呀，好了好了，相公，我好热。陛下，您这是受伤了吗？要不要我扶你？笑什么笑？信不信我把青鸾带走，我让相公天天折腾你？我错了。对了，五国把他们不少难民都转移到了我们周国境内，现在我们该怎么办呀？连自己国家的子民都不管。我们大周的百姓现在自己都吃不饱，五国又把他们的难民赶了过来，我们要是接了的话，早晚会被拖垮。不接的话，五国一定会拿这件事情大做文章的。先回去和大臣们商量一下，再决定。陛下，臣觉得如今这么多灾民涌入我大周，必须尽快安抚这些灾民，否则的话会引发动乱。还请陛下开仓放粮，救济灾民。这些灾民虽然不是我大周的灾民，但是陛下这个时候开仓放粮救济灾民的话，也能体现陛下天命之子的仁慈。陛下既然是天命之子，那就应该以天下苍生为己任。开仓放粮说的轻松，我想让你们来解决问题，你们能不能有点用？现在我们大周的子民都吃不饱饭，拿什么去拯救那些难民？如果连您都不管这些灾民的话，难免让其余国家的人觉得您见死不救，不仁义不道德的呀。说我不仁义不道德，见死不救，难道其余5国将自己的子民赶出国，那就叫仁义道德吗？既然没话说，就快滚！是。陛下，你说我怎么就养了这么一群废物？陛下，他们说的也并不是全无道理。这次就是五国给我们的阳谋，如果我们无法解决难民问题，不但会落人口舌，还会引起难民的暴乱。但是如果我们解决了难民的问题，就可以笼络人心，彰显陛下仁义之风，还能反将五国一军，说他们罔顾自己子民生死。但是我们周国没有那个实力。老爷乃是地心将士，也不知道他有没有解决办法。我怎么把他给忘？楚玄剑啊，还得是你呀！这次你总算是给了个好主意。不错，听说周王啊，现在已经急得焦头烂额了，
大骂朝廷重臣了。咱们就等着看好戏吧。这就是计划生育的重要性。现在我们的生产能力啊，还是非常的有限，农作物的产量上不来，偏偏呢又生养了这么多人，以至于每年都有不少人饿死。如果再遇上点什么天灾呀，简直是饿殍满地。老爷，你说的计划生育的确是个好办法，可那都是以后的事了，咱们还是先解决眼前的麻烦吧。哎，相公，现在其余5国的难民都在我大周境内，可谓是饿殍满地啊。你有没有什么解决饥荒的办法？这你可就问对人了。自古以来，民以食为天，百姓的温饱问题困扰着各个朝代。但对于你夫君来说嘛，要想让百姓吃饱饭，那简直是小菜一碟。老爷啊，还研制出了一种新型水稻，还有一种叫做土豆的农作物，利用特定的肥料，不仅生长周期短，而且产量还极高呢。现在咱们粮仓的粮食足够整个周国吃上好几年的。现在为夫已经奠定好了一切，只需要娘子你起兵造反，咱们就能一统天下。那太好了，我们现在就开仓放粮吧。娘子，你是不是傻呀？咱们是有很多粮食，但为什么要给那些难民啊？这可是咱们起兵造反的资本。相公，我跟你说，现在正是我们笼络民心的大好机会啊！更何况，你真的能眼睁睁地看着那些人饿死吗？我们之后要做，也要做仁义之君。娘子啊，你别圣母了，什么仁义不仁义的，那玩意儿就是个屁！你现在开仓放粮，把那些难民喂饱了，到时候咱们造反的时候，他反过来打咱们，这事儿没得商量。老爷，我们立马就起兵造反。陛下，咱们当然不是真的造反。眼下5国都把流民赶出了自己的国土，早已丧失了民心。若是陛下能让老爷在此时开仓放粮，便可以得到全天下百姓的拥护，同时还可以借着老爷的手，分我大周6世余烈，荡平其余5国，天下归一。相公，我们现在就起兵造反了。娘子，你真打算起兵造反了？我都已经招兵买马了，过不了多久，我就能平定周国内乱。到时候我们就可以夺取皇权。老爷，夫人连国号都想好了。老爷您召唤出了龙王，福泽天下，咱们的国号就叫龙。好，这个好，就叫龙。以后咱们国的龙吟之声必定响彻天下。相公，兵马未动，粮草先行。现在我们可以开仓放粮了吗？哎呀，你想，现在难民这么多，只要咱们有粮食，就能招揽各路豪杰。不错，稍后就让婉儿和青鸾去开仓放粮。正所谓兵贵神速，既然咱们要反，咱们就要快，并且拿下其余5国。正如我相公所说，一统天下，车同书同文。娘子，我的好娘子呀！娘子，你就放心的去争夺周国的皇权，剩下的交给我吧。给我1天时间，我踏平5国。青鸾，通知所有飞机全部挂上实弹，通知所有船只全部下水，速战速决，1天时间拿下5国。别，相公，我是让你去征服5国，我没有让你去灭国。哎，我这也是征服5国，效果都一样。你直接灭国，就算我们一统了5国，其余百姓也会说咱们是暴政，并非仁义之师。而且你想想，什么飞机啦，还有那个炸弹，那一动耗费的可是天文数字啊，不划算，不划算。好像是这么个事儿吧？如果踏平5国的话，那咱们的消耗也不小。要不震慑一下？不错，咱们要付出最小的代价拿下5国。你负责去震慑他们，其余的交给我。我们拿下5国，凭借着5国的力量，周国那不是轻而易举的拿下来吗？好，
你就等我的好消息吧。走。那就先让五国看看我们的厉害。地龙翻身，难道又有什么地方有灾难？回禀陛下，我夜观天象，并没有发现地龙翻身的征兆。陛下，我国公海发生爆炸，海浪高达100米，方圆5里之内所有的生物，甚至连海水都气化蒸发，方圆20里之内所有的建筑都被夷为平地。听闻凡是见了此次大爆炸的，全部双目失明，现场恍如人间炼狱。据说这是因为五国驱赶自己国家难民，引发老天震怒。看来这花了这么多钱买的武器，值了。陛下，您的意思是说，这不是天灾，而是我们大周的武器？没错，这正是我大周的武器。去通知其余五国，我给他们3天时间，要么归顺于我大周，版图纳入我国国土，要么我就用这些武器踏平五国，亡国灭种。是。陛下，有了老爷做的武器做支撑，陛下您统一天下指日可待啊！这周国是怎么制造出这个大杀器的？这根本不是这个世界该有的力量啊！是啊，这简直是太可怕了！这完全不是凡人之躯能抗衡的呀！这是毁天灭地的力量啊！周王招降的消息一出来，我们国内都乱成一锅粥了，百姓们纷纷让投降。你那还算是好的，我们国内不少地方直接叛乱，逼迫皇室投降。毕竟周国的武器太可怕了，要是落在咱们国内都得死啊！你们亲眼见过爆炸吗？就瞎了，而且到了晚上都死了。之前只是看了一眼，就成这样了。我们怎么可能亲眼看？不然我们还能待在这儿吗？那不就是，也许这爆炸根本就不是周国的武器，反而周王想借势来威胁你。就算你们不投降，也能让你们的百姓引起恐慌，引发内乱。这话可不能乱说啊！宁可信其有，但不可信其无啊！对，要是周王用这恐怖性武器对付我们，这就完了。是，我们为什么非要等到他动手呢？不如主动出击，不给他动手的机会。哼，楚玄机啊，你又有什么馊主意啊？哎，对呀，你可是给我们点好主意吧，别每次都坑我们了。你们可以假装投降，派人去周国的皇宫，见到周王直接杀死就行。周王一死，周国群龙无首。到时候周国的兵器还不是由你们瓜分？我就知道你没背什么好屁，周王岂是那么容易就能被杀死的？别说皇宫不能带武器，就算带了武器，刚把武器掏出来，那刺客就被侍卫杀了就。没错，这样不但杀不了周王，反而会激怒周王。要是周王一怒就会动手，那可怎么办呀？对，杀不死周王，那是因为你们的武器不行。这位是扶桑的武器大师川野君。现在已经是热武器时代了，也就只有你们这些愚蠢的还在使用冷兵器。你们的兵器在我们扶桑当烧火棍都不配。说什么呢你？有本事把你的兵器拿出来，跟我的龙泉剑碰上一把！这是什么武器？就是如此神奇！他刚刚是怎么出手的？我都没看清楚，这到底是什么武器？剑叫做火铳，20步之内，只要轻轻地扣动扳机，就可以当场取人性命。啪！现在武器也有了，只要你们的人能见到周王，就可以直接杀了周王。只要周王死了，我就率领扶桑大军帮你们五国对付周国。周王不死，必成大患。此次我们终有机会。好，我们五国回去商量一下，明天就派人去周国刺杀周王。我们这就去安排人。走。川野君，周王死后，你答应我的事情。放心吧，周国灭国以后，我可以考虑帮你们楚国复国，甚至我还可以帮你
灭掉其他5国，助你成为女帝。不过嘛，还得看你到底有多大的诚。相公，昨天你的威慑已经起到了效果，现在5国正求着归顺我们，待会儿我就去会会他们。虽然有我的威慑，但是5国不应该这么快就臣服啊！娘子，你要小心啊，这其中可能有诈。哎呀，你就放心吧，有婉儿贴身保护。来，你把这个穿上，以防万一。这个是什么东西啊？这叫防弹衣，穿上之后刀枪不入。这东西真有这么神奇吗？来，居然真的刀枪不入，这也太厉害了吧！比那些盔甲都要有用。相公，这个你还有多少啊？我想给我们那些将士也穿上。我们那个盔甲又厚重，防御能力也不行。这个东西又轻便又好看，防御还这么强。那我让人再制作一些，回头给你送去。谢谢相公，那我先去换衣服。哎，走，一起，我帮你。又使坏，咱俩小皮鞭都玩过，帮你换个衣服怎么了？嘿嘿，走。我们5国可以归顺周国，但是有条件。你且说说。 5国归顺周国后，国内的事情我们自己处理，周国不得干预我国内政。继续说，朕要听听你们还有什么条件。周国必须无条件给我们5国提供庇护。当5国遇到天灾的时候，周国需要帮忙赈灾。还有什么？你们是不是想说要我分享我们周国的武器？不错，这就是第3个条件。这3个条件你必须答应，否则的话，我们不会归顺的。这哪里是想要归顺？你这分明是想反客为主，占我们周国的便宜。你可以这么理解。朕只是不想百姓生灵涂炭，所以才给你们投降的机会。没想到你们还蹬鼻子上脸，你们算什么东西？你们5国又有什么资格跟朕对话？那就没得谈了。很好，那我现在就让你们看看，天子一怒，伏尸百万，血流成河。天子一怒，血流成河，这个我当然知道。可周王，你可知，布衣一怒，伏尸2人，流血5步，大周缟素，今日是也。不许动，否则我打死他！你以为只有你们周国才有厉害武器吗？我们也有。此为何物？此物名叫火铳，只要我轻轻扣动扳机，你就得殒命当场。别怪我没提醒，是你欺人太甚，就怪不得我了。陛下，你没事吧？他死定了，打中他的心脏了。这个就是你们5国的屏障吗？这不可能！你怎么会没事？陛下乃天命之子，有上天庇护，又岂是你能杀害的？居然真有天命之子，竟然是真的！拖下去，砍了！慢着，你服不服？我心服口服，天下公主，非陛下莫属。还请陛下给我一个机会，我这就回去劝说5国归顺。准了。谢陛下。陛下果然英明。5国使者回去后，将今天的事情告诉5国，他们就会更加相信您是天命之子的身份。如此一来，便可兵不血刃拿下5国。还好今天有相公的防弹衣，要不是有防弹衣的话，朕也不可能还站在这里。老爷乃地星将士，肯定是提前预测到了今天的危险，才把防弹衣给您的。看来老爷还是在意您的。婉儿，去准备一些枸杞之类的大补品，过几天我要去看看他。幸好有老爷给夫人准备的防弹衣，不然夫人今天就真的危险了。没想到在5国内还有这么厉害的武器。这些算什么？根本就不能和老爷制造的武器相提并论。
这些武器当然没有办法和相公制造的武器相提并论，但是相公制造的武器那都是大武器。如果要是别人侵入了我国的话，这些大武器根本就不敢用，反而是这个火铳，成本小，体积小，小规模战斗的话，用起来非常方便。哎，相公，你会制造这种火铳吗？这就是一老古董，一次只能打1发，填充麻烦，威力还小，射程不到20步。哎呀，制造这种东西啊，完全是浪费资源。秦鸾，把咱们的近战武器拿出来。这才是真正的近战武器。这是何物啊？哎，不能对着自己，这叫手枪，100步之内力无虚发，体型小，携带方便，并且一次能连打6发子弹，威力更是火铳的几10倍不止。老爷造的这个手枪，的确比这个火铳厉害多了。相公，这个你还有多少？其实手枪的威力也不太行，我就只生产了3万把。另外，近战武器还有机枪、加特林，这些一次性能发射上百个子弹。相对的，我也就生产的多了点，马马虎虎能装备个30万是吧？相公，我一直以为你没有制造近战武器，没想到你还做了这么多。你为什么不早点拿出来？你没我要啊！那你现在要造反，这些武器啊，全部都给你，全部都给你。另外还有那个防弹衣，我也让人加班加点生产了30万件，到时候全部给将士们装备上。呸！臭不要脸！不要得寸进尺。啊，这火铳啊没什么用，我就扔了。咱们院子里啊不放垃圾。慢着。怎么了？这火铳绝对不是5国生产的。这不是5国生产的？从上面的文字来看，应该是一个叫做扶桑的岛国生产的。扶桑？相公，你的意思是说，除了7国之外，还有别的国家？如果没有猜错的话，这个世界上应该有着将近200多个国家，他们有着和我们不同的肤色、不同的文明和不同的语言。这就是地心吗？老爷，您一直在院中，又如何知道这世界上还有200多个国家的？其实，我是来自于另外一个世界，另外一个高度发达的世界，那里的交通和科技都远高于目前的新世界。你真的是来自另外一个世界的？我到这里来制造的这些武器，全部都是那个世界的武器。老爷肯定是地星下凡，他所说的那个世界肯定就是仙界，所以当初老爷能召唤来龙王下雨。等一下，咱们所说的统一天下，是不是概念有些不一样？夫人说的统一天下是统一6国，老爷说的统一天下，难道是包含那其余200多个国家吗？那当然了，要不然我生产这么多武器干什么？相公志向这么远大，我无条件支持你。眼下，咱们还是先把扶桑的具体位置搞清楚，到时候我第一个先灭了他们。好，我现在就去查。青鸾，让人再制造一些船只和飞机。油田的开采要加紧一些。到时候咱们血洗扶桑。老爷，你和扶桑有什么过节吗？国仇家恨，这就离谱了。火铳打在纣王身上，纣王毫发无损啊！难道纣王真的是天选之子？这火铳的威力我们都见识过，他如果不是天选之子，怎么可能毫发无伤呢？哎，现在看来，纣王的确是天选之子，扫六合统天下。到时候咱们连反抗的机会都没。真是愚蠢的人，也就只有你们会相信有天命之女的说法。这个世界上根本没有所谓的天命。那你如何解释得了连火铳都伤害不了纣王的事实？你们不但愚蠢，就连消息都如此的闭塞。纣王之所以没死在火铳下，是因为纣王穿了一件叫防弹衣的特制衣服。这只不过是一件普通的衣服，
怎么能防得住火铳？此物如此神奇，真的能防得住火铳？这是一件普通的衣服，居然比咱们的铠甲都要强，太神奇了吧！这人不仅是女帝，周国的士兵人人都穿了这个防弹衣。也就只有你们这些愚蠢的人，才会相信周王是天命之子。真是太可恶了！这个周王，如果不是川野军的话，我们就又被周王蒙蔽了。周王有了防弹衣，就连火铳都伤不了他，这可如何是好？我自然有其余的办法。就连火铳都伤不了周王，你们想让我们拿匕首去杀周王吗？这匕首怕是连皇宫都带不进去吧？今天回来的使者不是得到了周王的信任吗？明天让他去献图，把匕首藏在地图里面，假装对周王臣服，在献上5国地图的时候，直接用匕首对周王发起进攻。可是周王有了防弹衣，防弹衣也不可能把周王的全部身体都保护起来。这匕首上面有剧毒，只需要划破周王的一点皮肤，他就会中毒而死。行，我们安排死士再去一趟。如果一旦事成，大家就发信号，一起冲入周国，瓜分城池和兵器。哟西，耶！参见陛下。平身。陛下，臣不负所托，成功劝说5国无条件投降。这是5国版图，还请过目。呈上来。这份版图我必须亲手交给陛下。无妨，让他呈上来便是。陛下，你这是什么意思？这个是谁给你们的？糟了，那他已经知道了我们和川野军的合作。这个恐怕是扶桑人给你们的吧？既然你都知道了，护驾！别动！陛下，你没事吧？没事，只是手上受了一点伤。我成功了，我成功了！我看你们5国真的是活得不耐烦了。那又怎么样？这刀上有剧毒，你死定了！只要你死了，周国群龙无首，我们5国大军便可以冲进来，瓜分你们周国！来人，带下去！陛下，太医，快传太医！陛下，你坚持住，一定要坚持住！陛下，你坚持住！太医，怎么样了？这种毒见所未见，而且扩散速度非常的快，现在已经深入全身，只怕是……不可能，不可能！你快点治好陛下，否则我饶不了你！儿，算了。陛下，您的时间不多了，有什么要交代的，就都尽快交代吧。怎么办？现在怎么办？对了，老爷是地星，师父说过，地星能驾驭雷霆，掌控生死。陛下，你坚持住，我这就去找老爷来救你。照顾好陛下。你说什么？娘子她中毒了，在哪儿？快带我去！哎，老爷，你要做好心理准备。你什么意思啊？夫人她其实就是周国天子，一直都是。你说啥？天下人都以为周天子是男二神，其实周天子就是夫人。你一直说的狗皇帝，也就是夫人。那合着我一直在造我娘子的反啊！哎呀，这个蠢娘们儿，那怎么不早点说自己是周王啊？这藏着掖着，害我整天操心这造反的事儿。老爷，您不怪夫人吗？不和夫人抢皇位？我怪她做甚？我要这皇位要干什么？我刚开始就说得很清楚，我负责研究武器，她负责管理天下，我在乎的就是后宫佳丽3000。哎呀，乐着干什么？快拿医疗箱去皇宫啊！快！娘子，陛下，我把老爷叫来了，你有救了。相公，
对不起，我不该骗你。娘子，我的傻娘子，你一个人默默背负了这么多，替我做了这么多，何须给我道歉？是我错了，这么久了，我都没能发现你就是周王。好了，别说话了，娘子，我现在就为你治疗。相公，不用再吃了，我自己知道，我恐怕不行了。相公，对不起了，我不能再陪你一统天下，看着世间百国归一，天下共主了，我把大周交给你了。你别说了，我才不稀罕什么百国归一、天下共主，你不能死。咱们说好的，你负责管理天下，我只负责后宫佳丽3000。相公，不要浪费时间了，你一定要把大周守护好，守护好这大周的百姓、万家等我。娘子，娘子！陛下，青鸾，陛下，南香，陛下，你不能有事啊！陛下，别说了，再说来不及了。娘子，你别想撂下一个烂摊子给我。说好了的，你负责管理天下，我负责这后宫佳丽3000。研究武器我行，管理天下我怎么可能会啊？你要是就这么走了，我也就撂挑子不干了。这天下谁爱要谁要。娘子，陛下又活了。你要是敢撂挑子，我纵鬼也不会放过你。别说了，只要有我在，你想死都难。婉儿，拿热水来。青鸾，你给我打下手，我要给娘子解毒。好。我们的人已经发信号，看来已经得手了。那还等什么？快，直接出兵攻打周国啊！还是再等等吧，周王狡诈，说不定又在和我们耍花招呢。没错，我已经派人出去打探情况，确定周王死讯后，咱们再动手。真没想到，我居然还能活下来。多亏了老爷，老爷是地星将士，能驾驭雷霆，掌控阴阳生死。这个该死的武国，我给他们机会，他们却不珍惜，还要三番两次的来害我。我现在就传令下去，让他们知道我们大周的怒火。别急，如果你现在出手消灭五国的话，难免会落人口舌，到时候被人冠以暴君的名号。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五国之前赶来的那一批难民里面，肯定有他们安插的内应，不一起除掉的话，后患无穷。不如就趁此机会斩草除根。老爷所言极是。相公，那你有什么办法吗？很简单，他们不是想让你死吗？那咱们就将计就计，对外宣称周王驾崩的消息。我知道了，一旦陛下驾崩的假消息传出去后，五国必会派出大军对我们周国发起进攻，我们就借此机会把周围的大军全都消灭。而且我们是被动防卫，就算把他们士兵全部屠尽，也师出有名。而且一旦把陛下驾崩的假消息传出去之后，难民中的这些内应也会第一时间跳出来，与外面的大军里应外合，这也是我们铲除他们的最好时机。甚好甚好，还是相公考虑周全。去把咱们仓库里所有的火箭炮、重机枪、榴弹炮全部运往前线，只要他们五国的人敢来，就让他们有来无回。报，周国传来消息，周王死了！太好了，周王终于死了。还得多亏了我们川野军提供的计策，不然的话，到现在你们都还得看周国的脸色。周王已经死了，你们现在可以出兵了吧？出兵，立刻出兵！周王已死，周国群龙无首，是咱们瓜分周国的大好机会。而且我们还有川野军给我们提供的火铳，咱们就能够立刻拿下周国，手到擒来。之前我们还在难民里面安插了内应，现在也是时候全部用起来了。哟西！陛下，老爷，不好了！正如老爷所言，五国的流民中隐藏了高手，楚玄机正率领这些人杀进皇城了。这个楚玄机
朕已经忍他很久了。不急，先撤兵，让楚玄机进来。你先去会会他，我和娘子稍后。楚玄机，你还敢在我们大周放肆？难道你忘了楚国是如何亡国的吗？我今天代表的可不是楚国，我是代表吴国而来的。周王已经死了，周国现在群龙无首，吴国又大军压境，一旦吴国发起斗争，你周国也必将重蹈我楚国的覆辙。你有什么可得意的？如今我倒是可以给你们周国一个机会，只要你们周国将楚国的国土归还给我，再割让西野18城作为弥补，并且把你们周国所有武器的制作方法都告诉我倒可以考虑一下，让吴国放你们周国一条生路。你一个亡国公主，胃口还真不小，你不怕撑坏自己吗？我胃口大，你又能拿我怎么样？谁让我背后有5国联盟撑腰呢？5国联盟又如何？瘦死的骆驼比马大。以我们大周的底蕴，你们5国联盟想要拿下我们大周，也并非易事。那如果我说我有扶桑武器大师川野君为我们提供的火铳，有了这个东西，想要1日之内拿下你们周国，简直易如反掌。你们果然和扶桑人有勾结。的确，我们是和扶桑有合作，不但火铳是川野君提供的，还有那把带了毒的匕首，甚至连刺杀周王的计划也是他提供的。七国虽然纷争多年，但是毕竟同宗同源，扶桑乃一域之邦，非我族类，其心必异。少废话，我只要结果。你是周王的贴身侍女，想必你知道玉玺在哪。这是我拟定好的协议，赶紧把玉玺拿来盖章。想让我大周同意？你做梦！敬酒不吃，吃罚酒，给他点颜色瞧瞧。你这是什么东西？这是手枪，无论是射程还是威力，又或是子弹发射的数量，都比你的火铳要强无数倍。现在我周国的士兵都已经装备了这种手枪，你们5国联盟来就是送死。就算你周国有最先进的武器手枪又怎么样？周王已经死了，周国早晚为了皇权而内乱，不攻自破。谁跟你说我死了？你居然是女的？不对，你不是已经死了吗？我之前确实是死了，不过多亏了我夫君，把我从鬼门关又拉了回来。他是你夫君？你堂堂一国之君，居然委身于一介布衣？一介布衣？我忘了告诉你，我们大周的大武器都是我夫君制造出来的，并且控制权也全都在他手上。你应该庆幸我娘子还活着，否则的话，我会让你们5国境内所有的生灵陪葬。不对，他是假的，他不是真的周王，不然的话也不会放出周王已经驾崩的消息。想拿下5国，当然要师出有名，不放出假消息，如何让5国自己过来送死？那安插在周国的眼线又怎么会自动调出？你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前线的战报很快就到。报！陛下，前方捷报，5国500万大军被我军全歼。完了，500万大军，这是5国全部的兵力，彻底完了。恭喜陛下，5国主力已经全部被我们歼灭。接下来，我们就算不用热武器，也能在1日之内拿下5国了。魔鬼，这是只有魔鬼才会制造的武器，你是这个世界的魔鬼！放开我！拉下去，喊了！你不能杀我！我怀了川野太郎的孩子，我要是死了，川野君不会放过你的。慢！
你刚才说什么？你竟然怀了川野太郎的孩子？不错，扶桑也有很多先进的肉体，我劝你最好乖乖的放了我，否则的话，扶桑一定会打得你们落花流水。老子正愁没办法找到扶桑的位置呢，这不就有人送上门来了吗？婉儿，把消息放出去，楚玄机竟然勾结一帮，怀了扶桑人的孩子，7岁当斩，明日正午斩首示众。你们不能杀我！你们不能杀我！我还怀着孩子！穿越君救我！相公，现在5国主力已经被歼灭，我们下一步该怎么做？当然是整合6国的所有资源，建一个大大的龙国。接下来我就要开始准备制造卫星了，这需要的资源和钱财也不是小数目。何为卫星啊？这个嘛，哎呀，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只要有了卫星，全世界都可以看得很清楚。到时候剩下的国家一个个都找出来，挨个做一遍，只要不服，直接一个炸弹过去。那岂不就是相当于开了天眼？那不然呢？世界这么大，如果没有卫星，别说短时间内统一200多个国家，就算是把他们挨个找出来，也要花费几十年。哎，相公，你明日真的要杀楚玄机吗？她虽然是罪大恶极，但是她毕竟怀孕了。当然不是真要杀他，只是放出消息，看看能不能让川野太郎自己送上来。只要他敢来，我们就能问出扶桑的位置，然后把扶桑从地图上彻底抹掉。你到底和扶桑有什么样的仇？把他们收复不就好了，还非要从地图上抹去？如果按照历史的正常发展，我们的确是收服了扶桑，还给了扶桑很多帮助，但扶桑狼子野心，他们杀了我们上百万手无寸铁的同胞，欺凌妇女儿童，惨无人道，罪行累累。竟有这事，那扶桑留不得。就算我们倾国一战，也要灭了扶桑。下面的楚玄机已经怀了我的孩子，是我的女儿。周王，我劝你识相一点，让我将楚玄机带走，否则的话，你就等着我们扶桑的血战吧。楚玄机在我国境内罪孽深重，处理他是我大周自己的事情，你扶桑有什么资格来插手我周国内政？凭什么呢？就凭这个世界弱肉强食，我们扶桑已经和周围的18国达成了合作，得罪我们扶桑，你面对的就是我们的进攻。你们扶桑还发现了其他的国家？那是当然，我们可不像鲁国那么落后，还在使用冷兵器。你们周国的确很强，但要面对我们肉气，你们能够应付得过来吗？就算是联手又如何？我大周又岂会向你扶桑区区一岛国低头？大哥，你大哥了！哦，你的扶桑人的干活，扶桑的干活。吐到哪里去哇？吐到地里去哇？一挖一麻的，一挖一麻的。哟西，老乡的干活！哎呦，老乡的干活！哎呦，却真好骗，看来花不了多大的功夫，就是他这儿得到扶桑的位置。川野君，你在干什么？这个羚羊他是大周人，怎么会是你老乡呢？不要干！不要胡说八道，川野君。既然你我现在是老乡，我就告诉你真相吧。楚玄机这个女人，良心大大的坏，她经常背着你在外面到处勾搭野男人。そうですね。你胡说！不干！你得闭嘴的干活。她不但出去乱搞，甚至她肚子里面的孩子，其实早就怀上了。那你不是的，川野君，你听我解释。你别给了！
嘿，哎，王帝，死啦的，留了一片的干货呀！川野君不是来救楚玄机的吗？林桑，你我一见如故，走，我请你喝酒的干货。酒的干货。谢。林桑，他想与固执，干了。川野君，故乡的樱花开了，你不思念故乡吗？为何这个时候来大周？大周地大物博，我当然是要来大周，把大周七国统统的撕拉的。我本来是计划五国和大周两败俱伤，然后我们扶桑的部队再黄雀在后，结果没想到大周太可怕了。老逼灯，你果然不是好你，等回头老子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撕拉的。丽萨，你怎么会在大周呢？我以前是一个商人在海上遇到了风暴，货船都被打翻了，我差点也葬身海底。幸好我晕倒之后被大周的人救了，盘缠和地图都没了。这么多年，我想回家也回不去。川野君，我这么多年了，你知道有多思念故乡的樱花吗？丽萨，这不是简单的吗？这故乡的地图我有啊！真的？我不但可以给你地图，我还可以给林桑配最快的船。今年绝对让林桑看到故乡的樱花。川野君，你说的都是真的吗？扶桑人不骗扶桑人。林桑，你看，你快的看，这就是我们的故乡扶桑。川野君，这些是哪里啊？林桑有所不知，这些我专门布置在大洲周围的船只，足有1000多艘。是。不过吴国不是都失败了吗？这么多战舰留在这里干什么？1000多艘战舰，每天的消耗可不是一个小数目啊！如果失败了又怎么样呢？明日不就是纣王宣布统一6国？我已经买通了他们所有的酒水商，把酒水换成了毒酒。到时候他们满朝的文武百官都得死。我再命令这1000多艘船只开进来，接管整个大洲。到时候大洲所有的人呢，都死啦的啦！死啦的！川野君，时间不早了，我不能打扰川野君休息了。我提前祝川野君明日大功告成。什么？川野太郎居然还想要在明日陛下的登基大典上把我们的高层一网打尽？相公，既然扶桑的位置已经找到了，那川野太郎也就没有什么用了。我要不要现在就下旨把川野太郎抓起来？不急，现在的他已经掀不起什么风浪了。咱们只需要把酒换回来就行了，给他一点希望。明天让他眼睁睁地看着扶桑从地图上彻底抹去，让他彻底绝望。陛下，老爷，我已经让人侦查过了，川野太郎给咱们的地图是真的，扶桑的位置也是准确的，而且扶桑也的确在我们周国附近布下了上千艘船只。很好，通知下去，让我们所有的船只全部下水，连夜出发。
摧毁扶桑所有船只，抹掉扶桑。老爷，扶桑不过一个巴掌大的国家，又掉这么多炸弹，会不会太浪费了？因为他们是扶桑，就算用尽所有炸弹，也不浪费。好，我立刻去安排。顾总的心灵，放心吧，这一次，皇子再无情人那百年苦难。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众爱卿平身。朕统6国，天下归一。至此，昭告天下，从今日起，周国更改国号为龙，车同轨，书同文。从此我们不和亲，不和谈。若有犯我家园者，虽远必诛；犯我家园子民，虽远必救。日月山河所照，皆为我们家园。4酒。陛下威武，陛下圣明。好一个日月山河所照，皆为你国家园，你们可真是大言不惭的啊！今日陛下登基大典，谁让你这个扶桑人进来的？滚出去！这里不欢迎你。川野太郎，这里是我国，我国境内，不欢迎扶桑人。你欢迎不欢迎已经无所谓了，反正今天以后，这里将是我们扶桑的家园。川野太郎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意思很明显啊，今天我就是来送你们上路的。就凭你一个人，可笑。不错，就凭我一个人，因为我已经在你们的酒里下了。你们喝了毒酒，今天在场的所有人都得死。你们扶桑人可真够不要脸的。川野太郎，我不想死，你给我解药，我给你黄金1000两。去你大爷的！老子要你的黄金有什么用？等你们这些龙国高层都死了，你们家园就真正的群龙无首了。我扶桑大军就可以轻松打进来，一旦占领你们，你们的所有黄金都是老子的。啊，不过你们的女王陛下倒是有几分姿色，我可以考虑给你解药，饶你一命。你算什么东西？ Bug， 你难道不怕死吗？今天要死的人是你才对。林桑，你什么意思？你不是已经回扶桑了吗？我才不是你们扶桑人，昨天不过是和你逢场作戏罢了，为的是拿到你手中的扶桑地图，还有你下毒的事情，我已经跟你爹说了。Bug， 你这个卑鄙的人，你居然敢骗我，不讲武德！我去你大爷的！可你这东西还讲什么武德？你来侵略我们家园，给大伙下毒，你就讲武德了吗？好，很好。林阳，我记住你了，你给我等着！今天算你们走运，这件事情没完，你们给我等着！你干什么？干什么？放开我！快点！我是扶桑的子民，我费尽心思从你那里拿到扶桑的地图，就是为了灭掉扶桑。如果算的没错的话，扶桑现在已经不复存在了。我呸！你吹什么牛逼？就算我给你位置，你们拥有最快的船只，3天之内才能到达我们扶桑，这才不足1日而已。你们怎么可能做得到啊？而且我已经在你们周围布置了上千艘船只，你们的船只如果真的要开往扶桑，我们的船只绝对会第一时间知道，而且汇报。报！我大军全歼扶桑船只上千余艘，并且对扶桑本土发动攻击。扶桑亡国，在我们的船只和飞机的炮火覆盖下，使得扶桑岛彻底沉没。不可能，绝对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是真的。和扶桑合作的敌人，
在见识到我们的力量后，他们表示愿意臣服归顺我们。所谓土教授，还请陛下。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会这样？都是你！我那么的相信你，你为什么要骗我？啊！为什么连投降的机会都不给我们扶桑？为什么要屠国？你这么残忍！为什么？你还是人吗？现在你知道残忍了。昨天晚上，你不是说要屠借我们家园的子民吗？就算是再来1万遍，我也会毫不犹豫的再屠你们扶桑1万遍。亚伦，我跟你拼了！这个畜生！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的！我是畜生，那你连畜生都不如。毕竟，有谁比你更禽兽，连自己怀孕的妻子都让自己亲手杀了？什么意思？告诉你吧，楚玄机肚子里的孩子就是你。羚羊为我们制造武器，居功至伟。从今日起，封他为逍遥并肩王，入朝不趋，暂拜不明，见履上殿。逍遥万岁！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快请起。哎，娘子啊，你看我这逍遥王都疯了，那自然要逍遥起来才是。之前都说了，你负责君临天下，我负责后宫佳丽3千。那，你可是一国之君，一言九鼎，一言既出，1000匹马都难追，你可不能出尔反尔啊！真是拿你没办法，这件事情交给婉儿去办吧。10日之后，你我姐妹2人，还有青鸾，我们一同嫁给夫君。在家园境内红装10万里，普天同庆。另外，传令下去，广招贤德淑良之佳人。娘子，你对我可真是太好了。